大家好，我叫李霄莹，来自中国，在新加坡亚洲艺术协会举办的世界古筝大赛2023中荣获了业余儿童 B 组银奖。在此我要感谢我的指导老师严任然，是他的悉心指导让我取得了不错的成绩，希望我继续努力更上一层楼。各位老师好，我叫李霄莹，来自中国上海市，今天是2023年6月28日，以下节目为新加坡亚洲艺术协会所举办的世界古筝大赛演奏，演奏曲目为《丰收锣鼓》。Thank you.
谢谢老师。